并在一起，大家就慢慢习惯我们国台语并用，或是说自然语来分享成的话。咱台湾的古话讲，初一早、初二早、初三困到饱。不过我们今天有弟兄姐妹，在家困到饱，所以先给上帝请假我咱在座的弟兄姐妹，大家无叫这个习俗了你困到饱，明仔载咱困安尼真欢喜咱伫新春这种气氛的中间，大家三角自会敬拜而且咱也要线接继续，来分享伫顶礼拜咱好会牧师用较短的这个分享，所以下半段伫现在里，会甲咱做伙来补足咱所有的这个主题。咱煞接用约书亚的记载做伙来学习，而且约书亚引出以色列百姓是迦南地种种的教训。咱今日是第10日的所在要也做伙来学习伫这段这个约书亚经过的内容。咱唔是要学习约书亚因安怎甲上帝以色列百姓一起经历上帝的恩典，其实是要从他们的经历来操练我们自己，让我们在生活上、我们的生命里面，基督徒的品德也同样透过这些经文来得到学习跟造就。因为这个礼拜我们周报提早印出来，那这2、3天牧师在做最后的准备的时候有一些短的一个调动，有一些我们这个大纲里面就下礼拜我们才会分享。那我们接续上个礼拜，我们谈到说，以色列百姓进入迦南地过约旦河了，第一个攻打的城市就是耶利哥城。但是这个攻打耶利哥城很特殊，是因为上帝要以色列百姓静默绕墙，就是拢条条袂使出声，只有祭司跟约柜分扫岗。这是真少看到的一种见证的方法所以伊的做法讲，上帝爱以色列百姓，静静无声，谁压力无声。有时就咱所讲的讲行走祷告安尼，在行走，在围绕，但是是在敬拜，而不是作战。上帝要透过这个来操练以色列百姓的信心，知道用这种方式绝对不是传统的战争，而是在神面前再次谦卑，然后顺应神的要求。所以连要战争，连要战争上帝还不操练在百姓，讲阿你才过来的。那这个是很大的征战因为咱知影讲战争有战争的方法，有战争的办法。那个亲像咱记过耶稣叫比列因为因这学生规暝拢掠无去，耶稣讲你甲存规矩较深的所在。比列因为职业的迄个经验讲这哪会对？这个时阵都掠无去但是彼得他们就是顺从。那常常上帝的一个要求跟指示拢会超过咱一般人的经验、人自己的习惯跟传统。这就是你操练信用、操练你信心的事情。所以战争上不可思议，但是咱若看起讲历史上真多的特殊的战争，迄个攻心为上，有时颠倒是发生大祸。所以敌人的对撩移到送港。另外一个操练是讲，以色列百姓因必须要伫这个细城的中间无出声，去禁止因讲话的。咱知影以色列百姓出埃及伫旷野，就是因为侪人侪声，10年9了安尼，一个讲伊的意见。所以到最后咧，上帝讲安尼责任无信心，搁留败坏，所以才会百姓拢留伫旷野，无去去阿人这是足大的教示甲成定法，因为40天，照讲一人的寿命嘛无遐尼短总是拢才会第一代出埃及的百姓，拢死伫旷野。所以以色列的百姓
进入家人地百姓，对细汉就听到这个长辈可能，意思讲因伫即个成长的过程中间，对士大人有能伫旷野出世，但是细汉就听士大人长辈一直咧埋上帝啊，大人在旷野是咧创啥安尼，无方便，回去佫倒转来爱去较好啊。但是圣经记载讲，第一代在爱万年的祖先，拢已经死于旷野。在这边要讲到也是啥？上帝用特别的方式讲，你拢爱出声。哇，这拢是真大真大的挑战，无共款的操练，就是要互以色列百姓讲，你毋听我的，听上帝的，毋是听人的。所以伊要战争啊，也好，咧上帝也咧操练因。所以咱想着讲，这前面到底有啥物意思？前面到底是啥意思？前面有灵性上足深的意思，足深的意思。约书亚也当理解上帝要求因前面的意义，因为只有伊捌亲自经历过。当年摩西带以色列百姓过红海的时候，摩西安怎交代百姓甲上帝行的信仰？上帝共款伫伊的前一代的领导者摩西的身上，上帝有完安尼甲交代，你就爱安尼做。摩西因为有准判，因就顺利来经过这红海，顺利来到旷野。现在中国日本记载出来第24章13到14章，这段经文是摩西代替上帝发言，对百姓说：“不要怕，要站稳。今天你们看见上主怎样救你们，你们再也不会看见这些埃及人了。上主要为你们作战，你们只要镇定。”台语的圣经呢，它其实是叫他不要改变不要改变。所以呢，面对绕城的耶利哥的百姓，就说耶利哥人的百姓呢，伫城楼顶管咧看这群人敢若分扫共人拢点，一日洗一洗。但是是讲，可能有人撩伊，有人会笑，讲这群人是咧创啥都毋是咧践行个毋是咧结婚个，是咧战争咧，这群人创啥？但是呢，慢慢，一天有一天，因感觉开始了，过来是惊，到最后放下。你知你也记得我们在前面第2章的时候有记载那个以色列的探子前进到那个耶利哥城来做那个探查的时候，有一个妓女叫拉合，一接牌才会探出。那从拉合的讲话当中，你会知影讲，事实耶利哥城的百姓，毋是安尼戆掂拢无咧做代志。你要探我，我嘛要探你。一天几啊10万的以色列百姓，伫遐安尼浩浩荡荡，对约旦，伊驶过来，哪有可能无人知呢？所以呢，拉合甲遮个探子讲阮即个城的百姓，知影你要来，大家拢惊到要死，事实是已经咧惊了。所以一旦看到这些百姓在绕城的时候，他们心理战是比任何的战争更可怕。其实呢，咱嘛最近拄到台湾有拄到最近中国的军机跟航舰嘛是安尼久久安尼也无预警，就用演习为名呢绕台湾起航。我不知道各位弟兄姐妹，你觉得中国的军机在绕台湾，你觉得感受怎么样？航空母舰绕一圈。其实这个时候，如果台湾百姓那么样的嘈杂，像耶利哥城的百姓一样开始上来，其实中国里面都怕台湾人外资撤退、商鞅寡夷，大家自乱阵脚。前几天我看到一个报道嘛，足注意，讲咧刺激中国的军队，伊讲
嘿，迄中国军机吼，若咧射台湾射了，如果伫太平洋外机器故障的话，迫降台湾，你知安怎安尼吼？其实他就是在讲说，到底是你要惊你，还是伊要惊你啊？其实耶利哥城的百姓，就是面对到这种安静当中那种无形的恐惧，一直紧张，一直紧张。如果耶利哥城的百姓被打，你想想看，台湾的百姓是不是也要兼顾我们的信心，要团结？我刚才我看到一般若对着遮个军机咧射台湾吼，一般网络也好啦吼，包括新闻咧讲即阵在中国吼，这个避车嘛，确实有地方要看生笑安尼啊，无真正讲大家惊死做安尼。但是无境界嘛袂使，因为嘛美国的即个军事专家讲吼，你若看台湾夫妇啊，讲台湾的防空的武器密集度吼，比阿富汗比迄个中东都较厉害。那有一点在帮助台湾人建立信心，不是咱家己建立信心，是说美国人在台湾建立信心。那我们看到这些绕台哈，它就是要扰乱你，让你各种民心都涣散。那我们怎么样跟耶利哥城的百姓相比呢？台湾百姓怎么样面对这些事情呢？你若无相比，你厝的面前交互较低落，无大家团结，大家同心的，有时真正台湾会害家己会来到平台。这拢是这个军机射台，去台湾去玉山吼，拄则这我去玉山互你看咧，你感觉哇，这到底是咧比啥安尼吼？这射台伊佫为着要扩张即中国的即个关系，咱知影讲，以色列百姓造成最关键的就是在最后一天了以色列60万大军在最后一天绕城七次，然后呢，大声喊话形成一个足强大的震慑能力。咱知影讲大声话甲城都有啥物关系？我看是这个亚历哥城的人的信心都有较紧，但是要城邦是上帝的做工，无可能你的共振我都较厉害。那问题就是说，这个神迹在旧约的时代这样记载发生了，耶利哥城不只是百姓信心崩溃，连城墙的根基也倒塌、倾毁。那这个是一些图片在描述以色列百姓造成，然后吹号，最后大家大声的呼喊，上帝就真正动工，让整个城墙倒塌。那这个是完全超乎传统的战法，因为上帝在这件事情要建立以色列百姓的信心。我们从这些故事，我们要学到一些属灵上的意义就是静默跟呼喊两者之间的灵性的操练。其实呢，我们都知道台湾，包括全世界我们现在需要的是安静，而不是吵杂，对不对？有些报道说，台湾现在有200万的百姓听力受损，而且我们注意咱的少年囡咱的囝儿很多年纪轻轻他的听力就受损，而且增加很多，因为他们一直在很嘈杂的电器，还有音响包括耳机的器具，所以有这个医生统计讲，平均每7位会听损的中间有16岁到20岁的这青年降真多。这互咱有真大的提醒，是不是？伫现代这个充满着迄个环境噪音的中间，事实咱若是要求上帝，互咱有一个安静的环境，也应该伫咱内心去追求
一个静默的时刻，特别是你的人生的时候。这常常跟咱现代的生活环境是很大的冲突。那基督徒更要去努力去寻求，或是努力去营造这样的环境啊。所以呢，在噪音环绕的今日呢，我们要学习生活中操练宁静的力量。怎么学习呢？其实，在静默当中，你会看见神美好的应许。你伫安静的中间，会去感受着上帝对你讲话。伫安静的中间敬拜，有你真在的信心，袂急躁，袂伫遐烦恼，袂伫遐忧郁。这拢是咱咱的生活习惯有特别的相反的所在，颠倒是咱去操练的所在。咱知影讲，伊静默了后讲的话吼，足有力。静默之后口出的言语，常常引起更大的影响力啊！我们看到圣经提到，起初上帝创造天地的时候，后大地沉默宁静许久。然后上帝这个时候说了话，他说要有光，要有光，然后这个世界就开始改变。上帝话是够有力量的，但是是一片宁静之后，上帝让这个世界改变。所以呢，静默的时候也是上帝动工的时候。跟以色列人说，这个压力不像的时候，上帝啊，当时阵在摧毁、拆毁压力不像的武器，因为静默是完全信靠上帝的表现，也是信心的表现。咱拢知影，若假使无上帝同在，这世分较侪扫把都无意义。所以伫咧行的中间，这变是爱一直强调家己毋通出声，但是因伫咧行，伊嘛知影讲，若如果吼，迄个压力无声的人吼，射钱出来，也是讲开门出来要攻击你要安怎？你莫讲伊压力无声袂惊，以色列百姓嘛要惊的。但是以色列百姓要学习在那个静默当中，这个队伍要有秩序。要跟从领队的脚步，跟从技术的脚步，而且他们还要操练自己的信心。所以，上帝的应许之前，需要靠信心，持续祷告、等待跟静默。这是我们现在基督徒最难得的一个操练跟功课。我期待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能够用一点更多的时间去操练这个安静的功课。有人说，世间的人，世界人，毋惊做伙人。这件有实力，但是你点点无讲。但是伊是信心遵守上帝法律的。咱伫人面头前，比如讲，毋是讲你讲即大堆话，讲啊足侪啊破绽啊，互人感觉看无起的。是你点点，但是讲的话充满了力量。我会记你说教练开始，足侪同工出地方历史会，大家咧组织的中间咧，我就发现有一种，咱的兄弟也好，也是讲一个反地，有个人吼无啥咧讲，真安静，毋是讲伊我爱吵，伊渐渐咧听，甚至笑笑啊，微微啊咧微笑咧听，但是吼，伊拢无咧讲。如果当伊讲话的时阵吼，大家拢注意力拢不一样。因为你讲一大堆，较属于讲主。我们常常讲到一句话说“不怒而威”啊，因为你里面的能力，所以你安静不是代表你不说话，安静给人家的震慑力比吵杂更厉害。那这时候咱基督徒，你若是一个真心中常常安静伫主的面前的人，你心内一直咧开什么款的自救人的话？什么款会当互人产生影响咱的话，会当互人理解讲你要讲的道理是感觉国有力，常常一句话就会改变。这个是为何咱做个兄弟吼，伫春节的时阵，你要有一寡格言对吧？吼，有一寡语言啊，加上你的帮助。有人有这种真好的
一句安尼成语也好，一句名人的话也好，真正真做你一个开来，因为话语底但是充满着想象力，话语底充满着迄个震撼力，话语底充满着智慧甲真理，这是特别比较多，咱总带学习。所以，你派人上面战争呢，咱一面爱学习，按这个讲，一面爱来100%顺服于上主，用信心、敬畏、无急躁来敬候上帝命定的时机。很多弟兄姐妹在春节，大家可能不同的过节的习惯，有的到处去参观行春，有人习惯在家里灵修安静。但是我们都会期待说，上帝啊，在新的一年，我的工作、我的生活、我的家庭、我的属灵的凌晨，求神亲自来带领。我们讲，咱新的一年，大家做伙来操练，现在的上帝面前安静一点啊。你把房在这里安静的地方，甚至你在清晨的时候，在公园，在一个环境非常清幽的地方，用行走来默想神的话，我想这对你的灵性绝对有足大一个帮助。这是真奇妙的方法。咱有真侪兄弟吼，有咧去经历无共款的状态，教会的即款理想吼。伫基督教有一个教派呢，因足注重前面，咱捌听过，礼拜堂无介济，我捌听过讲迄个锡安堂，锡安堂即款的传统，伊就是要求回应吼，就是前面哦，就是像咱敬拜赞美，他就坐在那边安静过，就是10分、20分安尼。但其实最大的传统是安怎？其实是天主教。所以有人咧讲咱基督教有宗教改革对无吼？伊改。大家拢改了了，连即款好也改去啦。意思讲连天主教从中世纪一直到现在，他们都有一种静默的传统。所以有时天主教遐个修道院也是遐个有时会当对外开放的遐个灵修中心，伊会举办讲咱要举办一个迄个静默营，邀请遮个会友信徒，包括遮个牧者、神父，入去到伊即个内底，就互你。完全去放松，无人去甲你干涉，也无做事，就是你家己安静伫你的房间读圣经，也是去圣殿伫遐静默。可能有一日一个所在是早倒会时间来尔，连食饭拢免人叫就去你家己去自助的看你的菜，食洗碗过出去，就是让完全的静默。即款功课就是咱基督教法。当学习来操练，最近我接到咱南部一个新的天主教中心，就是真如山，大家知影三拿呀，伊嘛寄 DM 来，你有要参加无？来参加这静默营，来甲你训练甲你操练。是因为咱现在在社会要安怎学习伫主的面前安静的亲像水平静无波的时候，会看见山的倒影，对吧？会看见遐树啊，伫迄个湖内面。见着真水真水的，但是你若风在叮当，个水波在叮当，你就看。感谢主，有时静默也是你家己根本无去控制。伫咱所在灵修节内底，你甲这个姊妹叫做南部的姐妹，叫做南京的姐妹，因为这场的景观伊都路嘛，真好意。原来是一个。员工表现了无解好，所以呢，伊呢单位讲这个回应日准备要叫伊走。这咱前日感觉讲这个囡仔认真，可能反应较歹，所以讲无安尼你对我来我的单位，我甲你挂甲你牵的。但无拍算呢，顶司经理看到讲这个人我咧甲开头的人，你甲带来，你大主来，哇，就对这个咱前日足快。伊即边就对啦，差点我连伊啊，甲抬头就对，甲伊起劲啦。这咱姐妹呢，伊心内足定啦，我受委屈啦。
可是讲嘛，要甲伊的顶西点来点去也不好，他选择怎么样？他选择到上帝面前祷告。所以虽然有种真重的心情、真认真的心情，到上帝面前，来做礼拜，但是伊对迄间牧师讲的道理，一定敬畏。迄间牧师讲的道理是讲，你唔免为着家己前面去上帝自言退你来心安就对。所以伊对原来心情足艰苦的中间，反倒来讲，为着伊的经历遇到，伊的经历唔知影代志的来龙去脉。因为伊的关系咧压迫，所以伊无正面跌倒就跌倒。到最后，当佫上班的时阵，换迄个经历甲唔是咧，从换迄个经历来甲伊挨下子。要是讲有个人伫你的职场的环境中间，伫你生活的环境中间，你常常会拄到真侪委屈的事啦。但是有时变了煞愈输愈知，就是安静，迄倒是上大上大。我相信咱在地下这，你嘛是即场的中间，伫生活的过程中间有真侪影响。但是常常咱拢为着现在这个时代，我为着家己争取权利电视新闻定咧播讲你食物件，食了无好势，开始甲头家冤家嘛，即摆由国传过偌济安尼抗争一大堆，全拢在纠纷就对了。那其实有时候我们用静默的方式，神。给你更大的回馈，这种是咱的好心的所在。那我们教会呢，也都学习很多我们所谓的敬拜长他很热忱敬拜有人那种新的放开的刚刚就点钱一路进步来搞一场。咱讲这是对韩国如果韩国最近这几年因都带来一个新的传统，在南市为你捌讲过，就是讲韩国的一个教会因来到台湾推动这个 QT 的，什么叫 QT 呢？就是 Quiet Time， 就是讲宁静时刻、安静的时刻，就是敬虔的时刻。你每一日定好迄个安静的时间甲所在，你家己甲上帝相处。所以咱能看见讲，热忱忘情奔放。大声呼喊唱诗歌，是一个无共款的敬拜传统。但是这个安静的时间，伫古早到现今，耶稣伫清早，伫到旷野伊倒，即款更较长的传统。所以韩国的教会，而且咧介绍，真侪个人感觉真欢喜学习啦。因甚至出版足水的迄种灵修书籍，哇！活泼的生命在那个发挥，那种彩色的，大家拢是彩色的，哇，财力到雄厚的对了那其实我更推荐说大家怎么样，因为敬拜赞美是在团体的时候，要一大群人配合有人刷西瓜，有人刷屏，有人蹦跳，有人刷地板，哇，那个音响要配合得很好。但其实安静时刻都变，都变出比什么？你的心就是你的生命，你的心就是你甲上帝意义的所在。所以牧师较期待讲，咱有但是一人组织真正的时间，但是你转去到家己，伫你的职场，你有你家己甲上帝，迄个 QT 的时代。所以 QT 的意思是讲，透过圣经的话，听上帝咱所讲的声，并且用历史应用伫咱的生活。QT 是带来生命改变、甲成熟的应验的产物。我记得我有一届比较伫即个日本的京都，迄阵阮拄对着一个老师去演习啦迄老师呢专工就是甲阮带去倒咧，带去伫即个京都内面一个出名的寺叫做金阁寺。金阁寺外口，那金阁寺银阁寺伫外口，伊甲阮讲你毋免对人老仔去看遐个寺庙，你来看即条
一条小小的路，沿着一条溪去行去说，伊头前踩一条石头，叫做哲学之道，哲学之道。是讲，你若会当训练你较早有一个出名的哲学家，伫迄个所在生活，我们逐工吼，就是安静行即条，树啊足多，安静的所在，也咧思考生命的道理，思考哲学。再后来人咧理念吼，所以甲产生一个叫做哲学之道。事实有真多的创新，真多的即个科学的发现，也是真多迄个生命的道理，都是你安静的时间。因为安静是无声，是内心是充满了能量。尤其伫台湾讲这，你看对家不老实。咱另外有一种的讲法吼，这嘛讲艺术啦吼，无共款的教会咧推动，叫做每日单独会主。单独艺术讲你唔一定其他的物件，你单独个别。所以吼，因为单独会主较是华丽的吼，有一个教会老师讲，你都安尼甲遮个回应讲，你遮回应的人较真下来讲，你都逐日甲耶稣约会啊，你就对啦。每天跟耶稣来约会，就是安静面对。所以呢，是借由个人的读经灵修，跟主会面，聆听上帝的声音，并用祷告来回应上帝。以色列百姓，他们用宁静来领受这个最大上帝的祝福跟力量。那其实每一个基督徒，我们在春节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学习今年的功课的操练？我相信咱教会有这个样机会吼，已经足习惯了嘛。咱真好的传统呢。咱明仔载开始呢，咱就要开始推动，因为本来呢，咱的一年中了所挂念这个修房仪式的这个专题，我们就从明天开始，大家轮流，大家签名哦，我们都只能来定价，伫迄时咱就仪式，而且佫有仪式的人讲吼，咱嘛逐一期吼，拢有足多的弟兄姐，他们就有今天签名。就一个守望祷告，就教会提供了一个小小的房间。那你家己一个无人甲你做伴吼，你家己一个伫面内面灵修，然后做地下机会，从你家己的欠缺、甲需要祈祷会内容写好，咱逐工家己收集，然后伫礼拜日收集了呢，就放伫迄个祈祷房内底。这样呢，这有稳定，一个放到这个卡面。为大家祈祷，做我的手法。其实真侪人这见证已经算袂了，但见证到出一本册，你敢知？那上帝的应许，就是在大家安静，在主面前交托，就是看你家己真的是软弱无力，咱都无法度啊，咱要求上帝，那上帝就在很多的应许在我们当中建立我们的信心。那我们愿意更认真去追求、去学习，用祷告来回应上帝。我前期台咱两姊妹吼，咱明仔载要开始40天，就轮值吼，有时你一顿这个定价，对你身躯吼有好无害就对了吼，稍微让胃肠休息一下，而且让你心更安静。所以大家努力吼，今天要离开之前，有的空格还没填名单的，大家把它填上去。你会当有人放心，我逐日中昼我无咧吃，我就到中午就祷告，有人这样子填的，有人是填晚餐，有人早起无做什么工作，回家免讲，他们就每一天都签哦，每一个礼拜一个循环，每一天都签。但是至少我招咱娘这吼，你讲我都打很辛吼，我若无食吼，不会人咧皮刷，介先吼，欠迄个无能量安尼。无你会使安尼，你会使抢一顿就好。你感觉讲足没关系，其实是学习。有人开始在操练进食的时候，伊唔是一遍完全拢无食，伊就是先啉流质的，你无流质，腹肚内底有地方小小的能量就袂啊。有一个办法较好，牧师嘛捌操练过，就是啉蜜水、蜂蜜水，哇！啉要到嘞规日足是轻松，腹肚无物件，袂讲爱苦舒服呢，佫可以操练的。所以有时候操练2-3天，愈
愈更加愈精细。啊，这些都是一种灵性的操练。你定要咧操练身躯，讲要互你的肌肉较用的吼，拍场运动啊，操练，属实就灵性互咧操练。感谢主，咱伫新春的时阵，拄着这个主题，正面的灵性甲胜利。啊，我们期待我们弟兄姐妹大家一起来学习，特别是从明天开始的禁食祷告会，啊，禁食这个细长纲的这个接力，那还有我们每一天都有弟兄姐妹来教会的祷告室来做祷告。那牧师这样讲的时候，啊，牧师咱毋是拢咧推动敬拜赞美吗？导这大声，其中大家讲道的时阵，我又出声，其实呢，出声讲道，它甲前面提到这两种是并行的。然后呢，咱当公众祈祷是大家出声的时候呢，因为你彼此出声，你要操练到什么程度？就是你不要被隔壁干扰到，因为大家同时出声，好像有一点在鼓励说加油加油加油，好像在调查体会啊，热情的祷告，你会一种更迫切的心。所以我会记我囡仔时代吼，我伫庄他教会祈祷会，我大家大声祈祷的。当然这个是习惯，有人不习惯说牧师啊。你拿祈祷出声，我就袂专心啊吼。但是操练看看，有时候是一起公众的祷告，用彼此的声响，不影响你的思路哦。你出声，是你听着家己的声，别人的声，亲像人咧广告，咧家己鼓励，加油加油。这是一个学习啦吼，无一定大家人拢习惯，但这是要迫切的追求祈祷。但是咱也知影讲，咱有咧敬拜赞美吼，是大声咧学咧上，叫歌声、唱歌、乐器咱诗篇内底上有咧讲遮吼，响的喇叭啦，表达荣耀甲欢庆，学咧上的恩典，感谢耶稣基督救赎，咱救赎的，咱不共教会这里就是一个平衡的一个基督徒，人动静皆宜啦。咱入室内，咱手机单独为主。但是咱入会堂到这做伙大声吟诗的时阵，事实咱问是讲，敬拜赞美就是唱管歌的，圣心嘛是最好的敬拜赞美，而且迄个歌词更较水哦。当你迄个态度若无共款，你唱圣诗的迄个快乐甲迄个感动就比较分出来。所以期待咱。伫别人伫个人灵修时间，你会当安静无受搅扰，单独为主。但是你一会堂，大家咧公众礼拜时，你欢喜大声勇敢开出祈祷。愿主将即款的恩典对新年开始赏赐互咱，愿主保守咱一年的中间，咱继续学习即个安静的功课。特别是你拄着代志困扰的时阵，艰难的时阵。学生功课无好势，咱工作无顺利，也是咱家庭有时拄着一寡困扰袂当处理的时阵，请你去学习安静，因为上帝透过安静，互以色列百姓拍赢这个强敌亚利哥。上帝也要互咱用安静做面前守望，互咱看见头前遐看袂到的对敌。因为你安静，你有信心，就你行过这。祝福我们。这时要来吟首圣诗，来回应主，再来做祈祷。咱来吟这首上帝听话，咱会听话，187首，咱坐咧吟吼，咱咧吟第1节到第4节就好。坐咧吟来回应做会听，就咱来咱咧做伙来祈祷。上帝。
家己所领的成就，对圣经所特别的启示，咱来对主来回应的祈祷。咱思考，是毋是伫咱生活中，你会拄着互你容易犯贱的环境？开车、塞车，你会犯贱；厝里无生气，你会犯贱；同事讲话无细致，你也会犯贱。生活真侪互你犯贱的所在。咱甲主讲，主啊，小事啊，用安静来面对这个挑战，我用安静来克服这个问题。你甲主祈祷讲，主啊，求你帮助我学习操练QT，操练安静默想，单独为主，这款属灵的力量。勇敢有时伫公众祈祷的时，勇敢通出声来祈祷。但只要你个别甲主求，愿上帝手术传回来互你，咱家己甲上帝祈祷。第二部分牧师要带领咱来做几个贵养师来做代祷，是来自阮的上帝，阮已经进入到四旬节的节期，阮伫明仔载开始，教会也开动，受难日进行40天连续祈祷，我要通过阮的敬者、新分子祈祷修办。看见上帝你伫阮富强教会的旨意，通过个别的祈祷、安静的祈祷，上帝你亲自应允阮的所求，也操练阮的信心，通面对即个复杂、竞争、侪操练、侪的挑战的社会。主愿你帮助阮，因为愿你付出时间甲主亲近。完成这条大大的困难。现在主，我们感谢你，在春节假期即将结束，我们很多弟兄姐妹从外地回来，又要回到他们工作生活的场域。有很多弟兄姐妹在春节难得的假期外出旅游度假，有的出国，主要都求你带领他们在繁忙的交通当中，心中宁静，充满了喜乐、神的恩典，也让他们无论是搭飞机、乘车、开车，都一切顺利平安。我们继续纪念在2月6号发生的花莲大地震，很多房屋倒塌，很多居民还住在收容的中心，有的财产、生命都损失了。我们求你亲自安慰扶持，让很多的救灾的单位有同心合力，让这一群受伤的百姓或是失去亲人的同胞，大家能得到更多的鼓励跟安慰，让救灾能够完全跟顺利。主啊，我们也求你带领我们教会，在今年有重要事工要推动，我们要推动人训，很多的查经班跟训练课程要陆续推出。主不只是让我们有美好的设计跟安排，求你特别激励每一位弟兄姐妹，知道做一个基督徒不只是专心敬拜，而且更愿意接受操练，成为主的精兵。主啊，我们也求你带领我们教会有弟兄姐妹遇到病痛的，有遇到家庭有困难的，或是工作不顺畅的，主都求你亲自带领他们，带领他们能够突破一切。特别是病痛的弟兄姐妹，求你施下医治，求你施下平安跟信心。特别在冬季变化、气温变化、流行感冒病毒流行的时候，求你保守我们弟兄姐妹，大家都平安
安。有些学生他们在放寒假的时候，也求你带给他们有美好的生活安排，无论在属灵上，或是在自己的功课学业，也能同时得到增长。感谢赞美。各位弟兄姐妹，咱最后要招咱大家做伙，为啥为着这个事来祈祷？第一，你特别为着家己的家庭，为着你的囝儿孙来祈祷。祝福你的家庭大大小小，有上帝恩典甲福气。咱中间有人感觉心内软弱、心内忧愁，也是病痛需要改倒，你会当举手，咱有当当会当特别为着你换手做祈祷。你若习惯会当开声，为着这个事，为着你的家庭，为着你家己的工作，新的一年有上帝美好的应允，咱当心开声来做。谢谢主，感谢主，这大年青春报信万不简单的机会，感谢你找到这样的机会，有这个上帝的圣天，平安喜乐，来敬拜上帝。主啊，阮新的一年放假了就开始，你是好心，我希望正来健康受上帝你真正平安，完成阮每一个家庭嘅大小事到你的成就，愿你医疗化学夫妻人民，手术平安甲快乐，手术稳定甲健康。主啊，阮工作顺顺，互阮身体健康，也互阮有喜乐的心，特别互阮有上帝的手术，甲人亲近有美好的人际关系。特别求上帝的帮助，互阮伫灵性的操练，会当日日进步，有安静的时间甲主亲近，也阮伫丰盛礼拜时欢喜来大声而乐甲敬拜，感谢而你，感谢。亲爱的上帝，感谢你，感谢你，互阮每一个。主日敬拜上帝时，也共款头先着主你对阮所要讲的，互阮日日进步，伫灵性，伫阮的工作事业，伫阮家己的品格，以及阮的性格，拢得到上帝医疗印传。感谢你带领，互阮今日早起而且敬拜，阮咧转去路站，求你带领阮大家平安。特别伫假日结束的时，互阮转到阮的工作岗位，有一个新的规律，有新的信心，仰望主来结成。安尼感谢祈祷。